好像买下了，买下了。要进香啊！姑子，可怜，这是好事。姑子，我实在没有办法，这是我亲生的，只因为家贫如洗无水机，只好将亲生的马接人家。姑子，你可，安娜。姑子，你就可怜我安娜。姑子，你看看，姑子，你就收下吧，姑子。苦悲苦叹生死情，苦求生计美情深，苦怜苦爱贫家女，美情莫须如从从来无心似红妆，今日有意恋情分。相公，你早该成家了，把他收下吧。好，那公子喜欢一手交人，一手交人。银子跟我去拿1两不少。臣们啊，须待3日之后再来领取。3日之后。小生非是美婢妾，全将人家做聘金，3天一放几人离人姑娘进家门。好。
安娜，安娜，嘿嘿嘿嘿，安娜，侬要给人家转载，阿爹心里有点舍不得。来来来来来，叫我一声爹亲爹亲爹爹亲亲的亲爹。安囡，今朝阿爹心里交关高兴，我去买点酒菜来，爷囡两叙叙，搿么也算阿爹送送阿囡啊。嘿嘿嘿嘿，我去酒来啊。嘿嘿嘿嘿嘿嘿。相公，相公到了。是这里。你先进去吧。哎，相公到了。哦，哦，相公。啊，姑娘莫非一人在家？原来是冯公子，阿爹刚刚出门，冯公子。啊，小生有几件衣裳首饰，得来送给姑娘穿戴。嗯。啊，此次公子里边请坐。多谢公子特地上门。啊，姑娘，姑娘啊！年龄复杂，没下呀你，为你没去伤心泪。街上没来家事意，聊表心意不认理，几件碎石做上人，还望姑娘莫厌弃。红
莫非姑娘心中不喜？不，公子厚恩，没此不妨。此甚好，后日请来迎你。告辞了。公子，公子，公子，明年曾来更亲密，大理彩轿受薄气。银莲是小生的人，更无需今日两人来迎娶。既蒙垂怜是恩德，此生此心意相许，恳求公子免他离。今日待奴进府去。终身家居事，岂能草草免他离？公子有所不知，我那阿爹他讲。俺那韭菜买来了，俺那。老伯回来了，小生这厢有礼了。文公子，3日未到，怎么？小生非为迎亲而来，是给姑娘送衣裳首饰来的。文公子想得周到，该是我儿女夫妻。公子放心，后天时辰一到，我立刻把儿女送到府上。小生一过花轿，到时回来迎接。好，公子请，请。喜大爷到。走来。公子，姑娘，本日不见相杀大爷，快随大爷回家去吧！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相公，你看，两家姑娘，岂可随意戏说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你是何人？尽管多管闲事。小生奉愿，乃是姑娘夫婿，后日就要顺亲。一派胡言！你怎么？你想找死啊？我家大爷花了千两银子买下这姑娘。哼！我家相公昨天才付了银子，将她买下的。是我家大爷买下的。我家相公，王八吊吊，你滚上司起身！将我狠狠地打死！你们滚什么？你们想滚什么？滚什么？滚什么？